家晚安。我们现在今天由谁来带两个讲导？我们今天先来恭送永嘉大师正道歌。今不见，结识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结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无垠空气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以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气，劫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我施功早晚成，妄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印，摘业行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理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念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，妙骨神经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生贫，十世生贫道不贫，贫则身长披礼盒，道则心长无价珍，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灵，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底印，上士一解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，但自怀中谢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绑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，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日不失意，观恶也是功德，此则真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言轻，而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之红未收，百兽闻之皆恼裂，相向奔波失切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行尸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，纵意风刀常淡淡，假扰毒药也咸咸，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解成为忍入仙，几为生几为实，生死悠悠无定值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，入深山住兰若，沉隐幽邃藏松下，悠有静坐也深家，寂寂安寂时潇洒，
皆寂了，不是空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诸相不失生天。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，见还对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朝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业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意利他终不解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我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底上衣。降龙波解五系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稀世时，如来宝藏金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过达空播因果，满满当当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并亦然，宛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巧伪。谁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灰淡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怯天魔胆。震华雷击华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指节。一切数迹非数迹，以五灵劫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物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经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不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用舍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，天莫测。无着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况过。见法传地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家舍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瓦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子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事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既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尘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芥末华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
气盛偃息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满，恨不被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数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赞檀林杂树，意密深沉思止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近。失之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小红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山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者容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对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明显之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何有何益？从来正等皆西行，多年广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之邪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孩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直指为业，望虚空，根尽法中悉内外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立以往真得挫。再应行禅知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不无声，早时成果已今在。狮子吼未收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结。有2比丘幻银沙，玻璃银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后日消霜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文骨翠身未足挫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弧。假属天轮顶上弦，并未言明终不失。知可能，业可热，众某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进途，邪见螳螂计策。大象不游以兔径，大物不积以小节。莫将管见傍苍苍，未了无尽未尽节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回亲，灵宝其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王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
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圆中续，本源古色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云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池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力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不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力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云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将，保佑弥勒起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吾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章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邪念行路径，念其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9。爱详经读诵经为相文，弟子信是信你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沈荣洲。愿将冯为凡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恳叩无形大德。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恳南叩请辞，南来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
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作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祈求止息，战争止息，世世界和界和平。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祈求雨顺，风调雨顺，国国泰泰民民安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时朝阁采纳。世所自导，自所自导，圣圣旨朝旨朝阁阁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南来下无当来生下生弥弥勒勒尊佛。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当来下生来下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当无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好，点赞师各位见解大德，今天后写导读完毕，感谢大家，各位先生晚安。20任晚安了大家晚安。 ，20任晚安了。感恩好，组长晚安了，再见了，晚安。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还有副领任晚安，和前贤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已送档啊，我删除那个已送档。
嗯。